欢迎来到我们全民开讲时间，让我们欢迎开讲主持人。大家好，我是赌神高皮呀，哈哈哈！大家都知道，赌神在发工前就是要吃个巧克力。快放！我总算可以发功了。今天啊，很荣幸在这边担任开场主持人，告诉你们这个体验台湾传动100的这个游戏太棒！从上礼拜开始就已经开始进行我们的好人商店卡的活动，真是太棒了。昨天呢，活动已经结束了，等等下在我们吞完。昨天结束之后呢，总共有4间厂商，还有一间非常的热情，他主动把他的产品来到我们的这个地方，要提供给我们现场所有的观众。各位观众来大声尖叫一下，呜呼！非常好。首先先介绍第一个厂商巧克力还是比较渴，单一口，好，第一间厂商就是我们老街古早商场，他们要提供的是我们送给各位观众的，就是我们的鹿港伞。再来就是我们的元清旺里小镇，提供的是我们的土凤梨酥，太好吃了啊，各位啊。再来是我们园林黑竹园的鸡脚冻，鸡脚冻哦，那个鸡脚真的是当天都是现卤的是不是当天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很好吃啊。再来是我们鹿港乙骨斋的面茶，乙骨斋的面茶，你看这个 Q 有没有多 Q 啊？是不是？再来是我们台东的山野牧人咖啡精灵你看这些都是纯手工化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就要来开始，我们要准备抽出我们第一个，就是我们老街古早商场的提供的鹿港伞，会送给谁呢？我们游戏怎么进行？首先，我们已经把在我们 Facebook 上面来进行投票的所有的民众，我们把它制成了小签，我们待会把这些小签就会这样给它丢进去，啦啦嘞就抽出来。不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要即将开始啊，各位观众，是不是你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，到底是谁会找到我们老街古早商场的鹿港伞？幸运得主是，不是的，这是刚刚的啊，再来一次，到底会是谁呢？这个是 Timmy 是 Timmy， 大家有没有看到啊？看到了哦。好 ，Timmy 得到我们鹿港长掌声，非常好真是太累。再来换我们第二一位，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元清旺里小镇。那元清旺里小镇到底奖落谁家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一样，我们要把所有 Facebook 上面的名单通通丢进去。我们元清旺里小镇就是特别赞助的厂商，那是他们主动非常热情的，希望把他们的产品推销给我们所有的民众。里面有其他人的，不行，我得倒出来，好不好？稍等我一下。好，经过检查之后，还有一趟差点忘了这步骤，要不然又要再重录了。再来一次，我们要把所有的名单通通丢进去，到底会是谁得到我们这一个土凤梨酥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，到底是谁？会是谁呢？难道是说就是江伯章江先生？掌声欢迎，掌声谢谢，非常恭喜他。再来，下面一位，再来，接下来呢是我们黑竹园的鸡脚冻，奖落谁家呢？一样，我们要把上一个先把它压出来。好，都没了。
拿错边了，不好意思啊。黑主人鸡脚冻一样，我们把我们 Facebook 里面所有的名单也都整理出来了，我们一起把它丢进去，到底会是谁来得到我们主黑主演鸡脚冻？有了，啊，这个是应该是叫做 Lisa Chu 吧？是不是叫 Lisa Chu 呢？大家一起来看，就是她了 ，LISA，得到我们的黑主演鸡脚冻。好，赶快进行下一个，赶快，摇，还有没有？没有，好。第三个很快进来到第三个一样是我们伊古斋，我们提供了面茶，然后一样是我们 Facebook 里面所有的名单，我们一样把它丢进去。到底经过特别检查之后，发现还有2个。好了，我们可以丢进去喽，准备好丢进去，开始，到底会是谁呢？有了，这个叫做 DIANA， 就是您了，恭喜您得到我们的伊古斋的面茶，感谢您，非常感谢您，谢谢，掌声谢谢，好吧？好，很快的，我们要最后压轴了，还是要赶快把它摇出来没？还有，没了吗？2张，好，再来就是我们的山野牧人。山野牧人提供了咖啡精灵啊，你看非常的可爱。一样，我们把我们 Facebook 里面名单全部都已经弄好了，我们一样丢进去，到底奖落谁家？好，要把它弄这，大家都没有看到我们的标题了，看到没有？摸了，好吧？没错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CHONGWEY， 这是威廉吗？是威廉。好，恭喜这位得到我们的咖啡精灵，掌声恭喜他！非常快，我们今天的抽奖活动已经告一段落了。我们再一次热烈掌声，谢谢我们卖力的主持人高比，谢谢。